很多人对我的拍摄器材感兴趣，这期视频我跟大家聊聊我现阶段做视频用到了哪些器材。各位好，欢迎回到外卖科技，我是张山波。有一句话说，一个人就是一支队伍，我们外卖科技两个人，也算是一个迷你的自媒体视频制作团队了。虽说一周只更新两期视频，但是使用的器材并不少。接下来我从拍摄、输音、灯光、配件四个方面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现在在用哪些器材。咱们先从拍摄器材说起。近半年大家看到的 80% 以上的镜头是使用松下的 GH5 和适马的 1835F1.8 这个镜头拍摄。GH5 虽然上市有几年时间了，但是它的画质和目前主流的视频微单相比丝毫不逊色，搭配适马的残幅大光圈镜头，我觉得非常的完美。美中不足的是 GH5 的自动对焦。需要自动对焦的场景，我一般用的是最近刚入手的索尼6400。在6400之前，我用的是索尼的6300。2018年的所有视频都是用6300拍摄的，画质超级棒。我出掉6300，购入6400，主要是想用6400的翻转屏拍一些日常视频。视频制作刚入门，想买一些拍摄器材的小伙伴，6300现在依然是不错的选择，特别是一些二手机型，可能3000-4000块钱就能买到，非常非常的划算。除了适马的1835F1.8镜头，我最近还入手了适马另一款50100F1.8长焦镜头。适马镜头号称健身镜头，非常的重，每次我背出去拍一会儿，背上基本都是湿的。但是考虑到价格和画质，我觉得还是挺值得。购入长焦镜头，我主要想拍一些人物类的内容。原来用1835这个焦段，在路边拍一些路人的特写，都要贴到别人脸上，往往是还没拍到，路人就吓跑了。现在用50100，再加上 GH5 的远摄功能，躲在角落里远距离的拍摄一些人文镜头，简直美滋滋。灯光部分我用的设备还是挺多的，目前主要用的是精英的100瓦 LED 灯，这款灯我有三盏，能满足室内绝大部分场景的布光需求。外出便携打光，我用的是之前视频里提到的蓝光原力60，这款灯体积小，易携带，亮度也不错。装饰背景我用的是在某宝很便宜的彩灯和串灯，这款灯光虚化以后会变成很小的光斑，非常漂亮。之前出镜时背景经常出现的落地灯，那是我在网易严选上购买的，比较简洁，适合装饰背景。室内拍产品和室外的便携的补光，我用的是柏林的 P1 和爱图仕的 ALMW。P1 能变换各种色彩，非常适合拍一些酷炫的产品 B-roll。爱图仕的 ALMW 比较有趣的是它能防水，在一些极端的环境我会用它来补光。说完灯光，咱们来看看我用了哪些收音的设备。目前视频的收音我主要用的是科麦的这款 VP3 枪式麦克风，我在之前的视频也提到过，用这款麦克风主要是考虑到它便携，而且音质还不错。在之前100多期视频，我一直用的是 Blue Yeti 麦克风， Blue Yeti 音质好，性价比比较高，但是每次录制要插上电脑，我觉得不太方便，所以最近用上了科麦的 VP3 枪式麦克风。录日常视频便携收音，我用的是博雅 MM1， 远距离录音用的是麦拉达的 S600。这两款麦克风我在之前的视频里已经分享过，就不再过多介绍了。接下来我分享一下我拍摄用到的配件。目前我主要用的三脚架有两款，一款呢是轻装时代的碳纤维脚架，比较轻，适合外出携带，大家在以往的视频里经常看到这款脚架的出现。室内拍视频我一般用印记的羚羊三脚架，这款三脚架承重更优秀一点，但是因为我拿到的是铝合金材质，没有碳纤维那么轻，所以很少带出去使用。大家如果外出拍摄比较多的话，我还是建议用碳纤维版本的三脚架，重量的差别真的是背一次才能深刻的体会到。
前面分享的器材我可没有那么多钱一次性全部购买，这些设备有些是我买的二手，有些是和厂商合作的样品。真正我去年六月份刚做视频时用的器材很少，逐渐的积累才达到了现在的状态。我在购买器材的时候比较注重性价比，产品刚上市价格比较高，我会等价格稳定了以后再买。另外我还喜欢买一些二手的器材，只要你能判别是否靠谱，二手器材有时候比新品会更划算一些。虽然我前面分享了很多器材，但是我希望大家把关注点放在内容方面，更注重提升使用器材的能力。毕竟器材只是个工具，更重要的是如何使用工具。好了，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请不要忘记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、收藏。更多摄影和视频制作相关的优质视频，请持续关注阿麦科技。咱们下期视频见。